好，朋友们，下面我讲解稍微有点难度的，也是非常实用的残局。这个残局的名字叫海底捞月，非常漂亮的名字。它也属于白脸将的一种，白脸将杀法的一种。它的主要是什么？就是说我红方的帅和将没有在同一条直线上，理论上我应该怎么去将啊？是从他的肋道去将。但是呢，在他的肋道上面，有一个老虎看住，车看住，我从正面无法进攻，那怎么办呢？需要一个方法，从底下把这个车赶跑，我再去迎面将。那怎么去赶跑呢？咱们构思一下，我必须得形成这种局面下，我先摆一下，必须形成这种局面下，我底炮，这样一打这车，这车得跑开，因为老将躲不开，要拆炮架子拆不了。这头呢有车看着，这边出9攻了，不行，只能躲车。这时候红方一高车，不要这炮了，高车。我要向你肋道迎面去将军了，但是因为我有底炮的看住，你回不来，你吃掉，我一将，将死了。那这样怎么实现呢？现在这炮怎么实现？怎么能绕到底下去呢？这需要技巧的。好，现在比方说黑方拦住，我要绕到他的底线，必须你的车和炮在他的老将左右，这边是车，这边就是炮。现在在什么？在一面，我车和炮在一面，不管用。那我怎么运过去啊？好，比方说继续运，我准备运过去。好，黑方继续拦。这个有一个特殊的一个棋力，什么棋力啊？好像这个车是常吃这个炮，比方我再退，他又吃，好像是常吃。现在的棋规呢叫什么呀？这个车不敢吃这炮，因为他一吃这炮，红车比方说一将死了。现在的棋规定义什么？就是说黑方这叫什么？我占据防守要位，不算打。如果老这么走的话，如果红方不懂棋规，你就多走几个回合。好，黑方一举手找裁判，一查3个循环到了，判你和了，那这棋本来赢棋和了，你非常冤枉。那怎么赢呢？第一步，我车炮先走一条线，你拦不住我了，车炮先走同一条横线上。他比方说退车，没关系，我这个时候有办法，我再躲开，他还得拦，怎么办啊？好，车炮先走一条线，打将，这个时候你能去拦吗？很明显拦不了，将着军呢，怎么办？他只能上将，滑炮，滑炮。拦不住了，这回他不管走什么，这回拦没有用了，他沉底，什么也不用管，我就在底下去海捞他去，什么也不用管，我就准备海捞。他将军你就上来，他退车，你也进行海底捞月捞他。这个车不管去哪里，比方横着只能横向行动，高车，下一招准备肋道将，就将死他了。咱走完他了，他下将，迎面一将，只能变车再一杀，胜利了。这就是属于说车炮用海底捞月方法胜单车将。这时候有一点，用海底捞月方法的时候要记住，你的车和老帅
是在中路，哎，海底捞月你必须有什么？有中车，有中帅，或者你有中帅都没关，你有中车没中帅都没关系。为什么呀？我车站着中路呢，我随时我这老帅能进来，你挡不住我，哎，这样才能实施海底捞月。如果黑方占据了，比如说黑方占据了中车中将，你一个车一个炮，这个局面下呢是和棋，赢不到。怎么赢不到？咱们回去自己可以去演练一下。记住一点，我中车尽量不挪开中。比方说这个局面下，他要平炮打将，我就躲开，不用管他，不让他给你挡住。如果你要是在这个位置上让他打一将，这个还比较麻烦。你要是一出来，他好推底炮看住，下招你这个中车就得跑开了。有可能你躲开，不管你走哪里，将来他就可以抢占中路。下一招车一占中，他先上将，下一招车占中，帅占中，这样呢他就实行了抢占中路，你这就合不到了。那怎么样呢？他一退炮，要中间打将的时候，咱没关系，躲开他。你舞中炮没关系，我就上将，不理他，这样呢就合掉了。车炮对单车赢和的关键就是，作为红方要赢的话，是老帅和车能不能抢占中路。黑方和的关键是什么呀？就是说我老将和车能不能抢占中路，因为毕竟是红方是优势多子嘛，红方是求胜，黑方是求和。好，咱们下一个残局，中帅占中车很重要。这个局面，这个局面呢也有一个好听的名字，这叫什么？叫老兵搜林。老兵搜林，这个时候咱们非常简单，不用管，直接就给他底士拱掉。老兵搜林，成老兵了，成海底兵了。有些上次咱们讲过，说这兵到海底兵了，胜不了老将，车不掐掉，车要掐掉，这棋胜不了。咱有车，这棋就是赢棋，咱有车，就可以进行底兵，海底兵没关系。黑方上将，如果不上将，红方有一个老虎卧中堂，下一招平兵，将死黑方了，他只能上将。好，老兵搜林的要领就是说，我这兵也要和车分左右，跟那个炮一样，也要分左右。他上将，咱就兵平过来。他这个车不能乱跑，只能因为他得保护这条线，不保护这条线，我迎了一将就将死了。他只能挪来挪去，在这条肋道上。我这时候将军，黑方上来，我平兵，不用管。他下来，我平兵，他这样，咱们进几车，利用老兵的威力搜林，在什么？在下面搜他，他不管他走哪，比方说下将躲车都没关系，我这底下一将将死了。下将也没关系，有我这个兵保护住我这车，我这一横将死了。这就是著名的叫老兵搜林的一个杀法。刚才第一个是什么？叫海底捞月的杀法。延伸一下海底捞月在实战中的应用。好，看这个局面，这个时候有好多初学者呢，一看经常会走这招棋，车7平4，他那个意思还挺高兴。曾经有学生我摆出这题的时候，他不一走这儿，他举手告诉老师，这招棋特别棒，我这头要着蒙攻，这叫蒙攻杀，蒙攻，
一将，这老将跑不了。士呢想把炮架子拆开，拆不了，躲出去也没有用。哎，你跑多远我都能打着你。哎，这叫蒙攻。他那意思，我这边要蒙攻杀，这边吃着你车，你黑方车丢了，你就输掉了。其实这招棋对不对呢？哎，不对的，因为黑方有一招好棋，平车吃炮，既逃跑了车，我又防止你蒙攻杀。如果这样下的话，红方赢不到了，因为黑方将来充足，很厉害。那这招棋应该正确的应该怎么走呢？正确的招法，车7平3、2、1都可以，比方车7平3，苗字图都可以。这样，我底下车要将军，我炮要将军。你现在拦我炮没用，我底下一将，将死了，你落边士摆点将。黑方只能出将，这个时候就需要一个方法，叫什么方法？叫一个顿挫的方法。咱们下棋当中经常运用到顿挫。什么叫顿挫呢？比方说，看我一将军上来，车退一将上来，下去是不行的，下去我底炮一将，将死了。好，上来，发现一点，现在是该谁走棋啊？我利用顿挫，这现在该谁走棋？该红方走棋。在这个位置上的时候，该谁走棋啊？也是该红走棋。等于说，我通过这个将军以后，我这几招棋是白走的，还该我走。好，到这个时候，红方这时候走一招非常机警的一招法，这是7路，向前迈了几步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8步就叫炮7进8，有的时候关键的招法，我说重复一下棋谱，非常厉害。下一招准备退车将，将死的下不去。下一招准备横着将，炮看着车进不去，也将死的。那他怎么办？他只能动士、支士或落士。好，这时候咱们的海底捞月就来了，捞他的车，海底捞月。捞车的时候，车躲开，比方说车躲开，咱们还是那老办法，把车高起来，准备迎面将。没有救了，吃炮，咱们下了一将，将死了。那他不掏车，说你不打我吗？你炮只能搁一个架子，我现在多加一个架子行不行呢？在这位置，我多加一个电卒行不行呢？没关系，我还是高车。这样车就丢了。他要顽强一点的话，他只能遮住中路，再把车打掉。这个局面，我想，朋友们也都会了，这属于一个必胜的一个局面了。好，咱们回来，把老兵苏林变成车兵对单车单士的时候，刚才在这儿，咱们一拱，老兵搜林了。在这个局面下，这个属于什么棋呢？这个属于和棋，这叫什么？叫单车保类士，一个车保护类士，你无法进攻，你下底下也没有用，人上来，都没有关系，下招人就可以走闲招，将军上来，然后退回来，守住。他的要领是什么？你这兵划不过去，
你在这你划不过去，你划过去他就吃掉了，因为有这个士，你没有进车将的机会，你没有说进车将3楼从底下划，你过不去了。哎，这个属于单车保卫士，一定记住是这个局面，哎，保卫士。还有一种，黑方想和棋保卫士，这种像太师坐椅，在老将底下藏个士，太师坐椅非常安全，这样保住，这个也是和棋，其他的都是输棋。比方说这个就是输棋，怎么输？非常简单，叫对车就赢了。简明一点，就把这个车平开，不用管它。黑方不能进将，不能落士，落士拱掉了。那他比如说动车，好，我退几车，我就跟他对车去。咱们先演变几招，他退车，好，我就对掉。好，他吃掉，不吃，他把士吃掉，吃掉。这个时候怎么办？咱们出帅，变成刚才兵帅，分开准备，主要是咱们牵制他的士了。出来，如果他上将，黑方现在往下走，上将，咱们上来等一招，上帅等一招，他下来以后，咱平。将没得走了，吃我吃掉他，进来上来没得走。那他在这个位置上不上来，他进去怎么办啊？一样敞开帅脸上敞开，不用管。你要敢出来，我就是老办法，我卒兵闯9宫。你要是落士，好，我帅就起到一个牵制的作用。我帅以中心一牵制住了，这士就丢掉了。这个非常实用的残局，叫什么呀？单车保类士，什么位置是和棋？保类士，这个位置是和棋。黑方你要是走黑方的话，你往这块去防守，是和棋。这个位置，记住这个位置，错误的，这个位置就是输棋，一定要记住，1、2，这是正确的，这位置这个位置两个位置是错误的，记住。下面呢，讲一个非常实用的，叫什么呀？咱们刚才一直没有讲，叫马后炮。马后炮杀法用的特别多，经常有人说话什么，你经常马后炮。马后炮呢，它有一个特点，就什么特点？就属于说，炮、马和老将在同一条直线上，马与老将中间要隔一个交叉点。这个有一个什么好处？就属于说，你老将右边去不行，跑这边去也不行，就是说你老将平4路也不行，平6路不行，这个点都是马的点。炮借助马当他的架子，攻击你的老将，成一个，这个是直线当中，横线，就这种，你看也是，马后炮，这是最厉害的。远一点说隔一个交叉点是最好的，隔多了，这也叫马后炮，但是威力呢不如隔一个交叉点厉害。你这样你就威力就小很多了。他跑上来了，将军，你这马没有控制住。经常运用的马后炮杀法是这个局面。
这边。这个时候，咱们切记，咱们知道马后炮杀法的时候，你看这个局面经常见到下棋当中，有的会贪吃象，哎，会贪吃象，说这个人马后炮人隔住了，人一出将，这样来讲，黑这边我还得摆一个，这头有一个闷弓，哎，不行，好，这样你一时半会儿赢不到，那这棋怎么走才对呢？好，在这个局面下，我这个马3进2非常厉害，定住它，哎，定住。下一招不管黑方走什么，比方说他退马，咱们马2退4，将军马挂视角，将军。这老将只能怎么样？不能支炮打掉，只能出来，然后平炮一将。这个马不要害怕在士嘴里头，不要害怕，为什么呀？我这是只是一个架子，我将军的是哪个子将军？炮在后边去将军。实战中有这样一局棋，该红方走，怎么入局？哎，现在呢？黑方你看面临着一将军就将死了，这头好像是红方没有救了，那必须咱们得连续将军，哎，将死黑方。咱们会马后炮杀法的话，这棋就非常简单就赢了。怎么赢呢？还非常巧。第一，马7退6将，炮将军，黑方只能吃电逃，吃不了电不了跑。好，咱们会马后炮怎么办？咱把这个老将引到马这条线上去，平车将，这属于双将，车将军，马将军。你支我车，我马吃你；你支我马，我车吃老将。你的车吃我这个车，我马吃你。双将必动将，他只能上来。红方退炮一将，马后炮，哎，杀招，哎，就将死黑方了。在马后炮呢，也属于下棋当中经常运用的一种杀招，哎，非常精彩。我把刚才讲的全部总结一下。第一，老师讲了一个海底捞月。海底捞月呢，就是你要占据中帅，还要有中车，哎，把炮移到对方的底线进行进攻，迫使他类车，哎，我就边说边摆，迫使他类车离开，哎，这个位置，迫使他类车离开，我高车而胜的一个棋局。第二是老兵搜林，我的兵在这个位置上，我进底车，进行一个叫老兵搜林的胜局。哎，我这还讲了，哎，马后炮，哎，一个杀法，有单车保类士，哎，咱们稍微回一下，这个士，哎，这车，第一兵，哎，这士是在这儿是和棋，这儿是和棋。